Hello， 家人们，今天咱们来吃个拼盘啊！如果喜欢的话，可以给我留个小红心，谢谢你们啊！这是火鸡面，你先吃个火鸡面吧。姐妹们，今天咱们吃红烧肉啊，如果喜欢的话可以给我点个小红心啊，谢谢。来一口啊，吃肉一定配米饭，太香了，有点烫。今天换了一个木头筷子。这个是放在红烧肉里的卤大。热。
我最爱的大脚瓜。家人们大家好，今天咱们来吃拼盘了啊，如果喜欢的话可以留下你的小红心，谢谢你们，好久没吃这种拼盘了。这个是蟹黄拌面啊，按照一个一个吃，一把把吃小。大家好，今天咱们来吃个冷面啊，如果喜欢的话可以留下小红心，谢谢你们，天气热了咱们吃点冷面。我吃冷面，我喜欢吃咸口里面带一点酸甜，不喜欢吃太酸太甜的冷面。